当我闭上眼睛，我还能回到那儿。我看到阴雨天宁静而祥和的原始古寨，尝到了远方树林的味道，茶路无尽，咖树遍地，云雾缭绕，用来形容普洱还远远不够。我看到瀑布在天空中聚集，咖农在森林里种树，在与他们的交谈中，仿佛也身处世外桃源，回归本质生活，成为了真正的自己。被蜜蒙花甜蜜腥润的糯米饭，酸辣可口的傣味，有着温柔清澈、质朴多样的咖啡，走在街道上都能闻到空气里飘着的茶香。也许无法用具体的感受来形容这个小城，但它的每一个瞬间，我都为它心动。所以欢迎来到我的走遍云南之普洱旅行 Vlog。这次呢，可以说我在普洱做了一个深度旅游，5天4晚，包括它下面的几个县澜沧和孟连都玩耍得很愉快。那么我们就一起看看吧，把我的宝藏吃喝住都分享给你们。从昆明自驾出发到普洱共需5个半小时，到了以后我们直奔一家本地人怒推的菜鲍鱼烧烤。我只想说，这家7分生牛肉蘸百香果蘸料和甜辣烤串也未免太让人难以忘怀了。看它的肉是有厚度的，但是1块钱一串。第一晚我们入住的酒店是建国普银酒店，也是这次我们出行比较满意的酒店，干净舒适，出行方便。在云南，煮防晒霜是最重要的事。据说四毛早点必须是米干，所以我们也入乡随俗来感受了一把什么是豆汤米干，什么是花生汤米干，口感确实很丰富。要说吃，真的得看云南，而且一碗才7元。味道比较像那个昆明的稀豆粉。接下来我们去这家咖啡店呢，是在普洱比较出名的，而且在国际上获过比较多的大奖。这款手冲我觉得也挺好喝的，叫茶色，然后我觉得有一股淡淡的莓果味，然后还有熟普的感觉，不苦也不酸。来普洱当然不能错过咖啡庄园喽，我们选了一家1997年2月14号就成立的小袜子咖啡庄园。它沿路全都是菠萝蜜，后来才知道它并不是农作物，只是为咖啡树挡风遮雨避阳的娘亲。因为咖啡树每天的日照在4小时左右就 OK， 所以在咖啡庄园里也有超多的水果树，像芒果树呀、无花果树呀。说实话，60元的门票有一点溢价了，不过确实在这里可以深入了解普洱种植卡蒂姆咖啡豆的过程和知识。这个小区呢，就是有一些比较有风格的店面。它是在一个行署大院里面，其实就是一个小区里面，会有3、5家这样的一个特色咖啡馆。我觉得不值得单独去打卡。如果有想要发现商业的话，可以过来看一下。晚上没吃到的他家又来了，他家需要提前预定。他家吃下来，我觉得中规中矩，没有特别让人怀念的，但是烤出来的鸡肉确实很嫩，腌菜糕的蘸料也还可以。而后我们想了解下本地人的夜市，就来到了茶马古城，还偶遇了一家咖啡店。后来查了才知道，他们在普洱是专门做高性价比的精品豆的。点了一杯拿铁，还和老板聊了一些关于咖啡豆的烘焙过程。Hello 呀，我又出发了。然后今天是在普洱的第2天，现在要去吃一个酸醋米线。住在这个酒店，我觉得蛮方便，基本上想去的地方10分钟以内都能到达。醋米线。还分着那个瘦肉和肥肉，味道其实就是昆明老仓醋米线的味道，但是鲜味比昆明任何一家好吃太多了。但是醋呢，我觉得略甜了一些。听本地人说，以前的醋是用醋酿，也就是醋菌来泡，所以口感也就比较好。现在呢，好像都是调制的，所以这次我也买了一些醋酿回去，准备自己试一试。好家伙，吃个米线的功夫，天气就放晴了。我觉得没有我想喝不到的东西。酸奶、甜白酒和浓缩咖啡。double的，这样太神奇了！才过了一个隧道，马上就爆了。看街霸嘛，就是还有龟背处到处都是。
然后我们找了一个吃饭的地方，他家叫布朗家常饭店，是本地人介绍的。可以给你们做一个特色汤。小炒肉，然后这个是一个他们的特色汤，这个是茶叶煎鸡蛋，真的绝美。这个地方住的环境基本就是这样了，然后还发现一个特别新奇的东西，都长菌子了，房间里面长菌子。因为时间也还早，就坐在了农户家里和他们喝茶聊天。普通话，这个东西叫做螃蟹脚。听这边的农户说呢，它是寄生在茶树上面的一种具有药用价值的药材，然后可以泡茶或者煲汤吃。第一道喷防晒，第二道喷防虫蚊的。我跟你们说，走这个路一定要小心，特别是雨季。刚才差点就耍杂技了我。换一个角度给你们欣赏此时我眼中的美好。这棵柏树呢，据说有2500多年，因为旁边还有一个寺庙，我一会儿去看，所以很多人称这棵树叫古柏听经。你们看它这个扎实的根基。姜花加生姜吧，你选一个饮品的话是最后那个。哦，这边是先选择一个层级，它会用到不同的一个材料，你可以先选一个，然后再选饮品。天哪，绝！然后这个糖浆的话，里面会讲故事果然不一样。其实他刚才让我选择什么层级啊啥的，其实就是一个糖浆，就对应不同的糖浆，然后放到它的一个饮品里面。生姜味的糖浆，48块钱。淅淅沥沥的雨。什么一样？样子是一样的是吧？一看就是茶树是吧？看好当下的路，禁止焦虑。看这里有菌子，青头菌。不是，这个是剑手青，剑手青已经坏掉了。这些都是台地茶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古寨用原始来形容一点都不为过。这里的商业不过度，但是也偶尔有那么1-2家，保存的真的太完好了。欢迎来我家做客，这里的人超级热情好客。第一次喝到酸茶。闻起来确实有酸味，但是喝起来没有，还蛮好喝的。近距离看一下螃蟹脚长什么样子。景迈有10个寨子，7个寨子，3个民族：布朗、傣族、汉族。哦，汉族。4个佤族也有是吧？然后呢，体寒的人不能喝，它是寒性东西，其实也就啥都吃啥都喝，没有什么讲究，没有。归根结底还是身体的问题。给你们看个东西，是不是以为是普通的花生？这是黑花生哦。也没有。算了，拿给你了，这个。太丰盛。今天这一餐是在他们家里面吃，太丰盛了，感觉所有都是原生态的菜。雨停了，饭也吃完了，然后现在要去孟连。然后这边的民风真的非常淳朴，然后在他们家，我们2个人吃饭，本来想问一下多少钱的，结果他们怎么都不收我们的钱，还给我们打了一小壶他们自己自酿的酒。
2个半小时到达了梦莲。今天晚上住的是泰兰娜酒店，整体我还是很满意的，而且也干净。Morning， 给大家看一个东西，马甲线还是有一丢丢明显的，出来玩几天也没有掉。想知道原因吗？那就是保持快乐。这个酒店啥都好，就是吹风机的风力实在是太小了。然后这是它的旅游景点，我们现在决定去的是孟马瀑布。家的餐厅是早上7点到中午12点，但是现在11点半，已经基本上什么都没有了。点了2碗面条。现在我躺在床上，然后看到外面的山上起雾了。今天第2晚上在梦莲住这家酒店。听说这个酒店呢是入住就会送一只斑马，应该就是这只了。现在外面的雨终于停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打算先去梦莲宣府私塾，然后再去纳云古镇。这边基本上每家门口都有这种牛油果树，只是现在不是季节。我们现在到梦莲宣府私塾了，然后真的没啥人，还以为来错了地方。是我国目前保存较完整的一个土司衙署建筑群，这个里面超多好东西啊！土司的服饰根据9品官这样的一个等级，也分着不同的一些图案在身上。靠近也是红色的，后面的衣服也是红色的。我们现在来到了纳云古镇，然后这里呢就是现在目前中国历史最后的保存完整的一个傣族古镇。这里就是上城了，好累。我们刚才是逛完了宣府寺，又从纳云古镇的下城、中城、上城，又来到了这里。看到这一幕的话，我觉得略显遗憾吧，因为翻新程度我觉得还是蛮高的。因为作为中国最后一个保存完整的傣族古镇的话，我觉得没有看到它本身的样貌。转场，我们现在要去浏览者咖啡餐吧。到了，这里这个地方确实很舒服呀。这种厨房真的太喜欢了。叮咚，我们的饭菜好了，这是牛油果炒蛋，这是牛油果拼盘的凉拌菜。这是一个蒸鱼，牛油果炒蛋。对，这里是有共享单车的哦。晚上我们骑着单车在城里市区到处逛了逛，了解了整个城市的一些样貌。不是傣味，也不是娃味，就是非常正常的那种烧烤。今天第一顿吃的是他家，很多网友都说好吃。上菜的速度是真快呀！这个是菜鲍鱼，这个是一个泰国蒸鸡蛋。哇哦！这种吃法呢，我是蛮喜欢的，而且我在想，如果说每天都能这样吃的话，估计能瘦得更快一些，肌肉线条也会更明显一些，因为真的没有什么过度的脂肪。这个酸肠搭配蔬菜、小米辣、蒜末也真的很可，我觉得喜欢韩国泡菜的朋友也一定喜欢这个。但真的，这个小米辣蘸料实在是有点太辣了，但是又感觉很上头。对，他家的泡露达我觉得是一定要点的，因为里面的料还蛮多，而且有那个小青团，应该是用艾草做的那种珍珠，还很好吃。天空太美了，现在我们刚吃完饭，然后准备去孟马瀑布。
看到这几个招牌了吗？然后旁边有一个寨门，从这里进去就可以到达。反正就沿着那个山路一直上来。这样的门头，这样的一个景区，真的是纯野风。今天天气蛮好，没下雨。从严格意义上，我们已经在热带雨林了。听流水瀑布的声音。这里离缅甸的话，直线距离可能就5、6公里。它这个树根都长到了树上了，可能因为是非常闷热潮湿的一个原因吧。你们看，这棵大树倒下了，在它身上马上有其他的生命重新生长。你会发现在这个雨林中，生命真的是在迅速的迭代和更新。总体来说呢，我觉得这个地方是非常值得来打卡玩一下的，真的非常小众。它路边的话，连那个指引牌都没有，所以是一个充满野性、浪漫，然后又有趣的地方。去哪里找这么蓝的天空？看，这边应该是露营的一个地方。所有全是小咖啡树的苗，咖啡苗长这个样子，看看，长大以后是要移栽到山上去的。这里是一些手办。这个手冲壶太可爱了，拿了2本书，准备喝点咖啡看一下。这是咖啡豆的一个生长过程。这片全部都是蘑菇，感觉自己此时好富裕啊！这里有个大果，粉色天空。这家生记臭豆腐机居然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，这么多人，这就是臭豆腐局了。有这些菜可以自己选择，6块半。然后2个糯米饭团，然后都搭配了2个肉1个菜，2个15块钱。没错，接着就来了据点咖啡。我觉得整个风格和星巴克很像，有面包甜点，有咖啡，然后也有周边。看到了超级治愈的一幕。一对2杯手冲带走。我在网上看了一下他们咖啡豆的价格，我觉得要相对便宜那么7、8块钱。所以如果说你想买咖啡豆的话，我建议可以在线下看一下，了解一下，然后在网上买你想买的那款咖啡豆。近距离看一下这2个绝配啊，糯米饭配咖啡。准备回昆啦，然后听说他家的面包很好吃，所以面包脑袋一定要过来看一下。叮咚，好像今天的面包种类不是太多。这个碱水包好可爱，好小呀。抹茶，玫瑰荔枝软法。